来，打火听个响。早这样拍视频，那问题不就出来了吗？怎么可能还会觉得是气门响？我发现现在好多大哥拍视频问我问题，拍的都是那种乱七八糟的。怎么个乱法呢？有些大哥经常拍那1、2秒，都好像拍多1秒，他会少了一块肉一样。或者说拍那种词不达意的，或者说拿2年前的视频跟我说这是车子之前正常的视频，我都不知道说什么了。之前说改铃木的整流器改什么好，可以把这个车的整流器改上去。这个车的整流器基本很少有坏的，而且充电的话也是非常的够亮，可以试一下。这个车的充电平时量的话都是14伏多，充电是效果非常好。但是其他车的话，我量的充电都是13伏多，远没有这个好。扯远了，说着说着就跑题了。回来说说这台车吧。这大哥老是以为是气门响或者死亏电，这涨紧器刚刚改上去的，才不到2天，又浪费了一笔资金。话说那边的师傅也是的，这么明显的拉瓦声，居然还认为是气门响或者说死亏电响，我也不知道怎么想的。这事故活塞印记可以看得到，全部瓦片都拉了，只不过痕迹印记比较明显的就是4缸。这个压条可以说是人为损坏的，你看这个印记就是刚刚改上去的涨紧器给它弄坏了，又是无形当中多了一笔资金，本来啥事都没有了。我是说原本压条啥事都没有。到这里我发现这里好像这2颗螺丝并没有上紧，是松的吧？用手拧了一下，感觉又是紧的。现在这里打一下，螺丝又是紧的，但是它好像又没紧。到底是松呢还是紧呢？这个位置旁边是连着油压泄压阀的，没有上紧，可想而知后果是多么的严重。这个机油润滑不到位，或者说机油不够好，可以想象得到这里拉瓦的时候产生的温度是有多么的高。这种车它不像单缸车，润滑不够首先拉缸，它这种车只有拉瓦没有拉缸，除非你有什么异物跑进去，还有那个 CBR 1000排除在外。那个车它不讲武德。说实话，拉瓦呢，换曲轴好过换缸头。如果那种打爆缸头的，费用比换曲轴还要贵。虽然说贵不了多少，但起码是贵了1半。活塞这一块也是很好的，没有问题，就换曲轴这一套就可以了。还有涨紧器那一套。